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收看水燕传媒每周播出的新闻即时谈。我是 Jenny。代表33000名全省政府雇员的 BC 省公务员总工会 BCGEU 8月15日表示，有针对性的工业行动是首先在4个省级白酒批发厂和分销中心设立纠察队。工会8月12日发布罢工通知，并于15日下午开始合法罢工。工会表示，下午3点半，在德尔塔、列治文和卡鲁普斯的 BC 省白酒分销分中心和维多利亚市的批发中心外，纠察队开始行动。这是一项政府的创收业务。工会主席斯蒂芬尼·史密斯在谈到针对白酒配送中心的决定时说，公务服务部门中有一些职位非常重要，我们必须非常仔细地考虑我们可以采取哪些工业行动及其影响。BCGEU 和公共服务机构之间的合同于4月1日到期，自4月6日以来一直有零星的会谈，但工会拒绝了上周再次举行会谈的邀请，称会谈不会有成果。史密斯说，随着通货膨胀急剧攀升，工资保障是他的成员们最关心的问题。他说，工会希望避免罢工，但在过去几个月的谈判没有达成协议后，他们别无选择。他说，我们希望这次工业行动能激励我们的雇主和政府，让他们再次回到谈判桌上来，提出有意义的提案，满足我们提出的要求。他说，如果政府不接受，工会将进一步评估和升级其罢工行动。今天我们请到两位重磅嘉宾马在新老师和陈一芬老师，两位老师和大家打个招呼吧。好，主持人好，马老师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主持人陈老师，观众朋友大家好。然后我们说到这个 BC 公务员总工会，我们可以先解释一下，就是这个工会都包含哪些公共服务机构的雇员，还有这次事件他们主要的矛盾到底是什么。好，这个 BC 雇员工会大概成员有33000人左右，那它其实跟公共服务机构是有关系的，所以其实像这一次它包括了烟酒、酒类还有大麻相关的行业，它也包括了卑诗省，比如说山火的服务，就是要这个扑灭火的这个服务啦，还有包括这个监狱里面的惩教工作的惩教员啦，还有一些跟这种就是一些儿童照护啊，还有一些就是气候方面有关的一些业务，就是相关的这个工作人员等哦。那其实这一次的这个工业行动算是比较初级的，就是我们现在可以看到的，他们是第一步的这个行动。那刚刚讲的33000多人，其中呢，其实涉及的部分现在看起来是非常小的，只有包括了酒类的配送中心，而且是4个点哦，就是刚刚这个主持人提到，像包括列治文啊，这个。还有三角洲啊等等4个点的这个地方，那我们现在其实影响的应该是说，你不能就是这个等于是配送的这个是没有办法做，就是这些雇员是没有办法去工作的。但是如果消费者你想要去买酒的话，你还是可以有购买管道，譬如说我们的 Liquor Store， 如果是正式的这个公务机构营的这个 Liquor Store， 其实它还是有开的。那更不要说私营的零售贩酒铺，它其实还有开的，还有一些自己的这个普通你知道的这些酒庄啊、酿酒厂等等也是有开的。所以这个部分如果对消费者来讲，它暂时至少在买酒方面并没有受到影响。这就是为什么他们就是工会的这个组织，他的这个声明就是说，他希望给政府的部门施加压力，但是他也不愿意造成就是一般民众就是如果有相关服务上面的一些不方便的地方。所以我觉得这次是比较初级的行动，但是这次的这个行动毕竟也是疫情长久以来，甚至在疫情之前，我们可以看到卑诗省跟就是所谓的这个工会之间，省府跟工会之间比较难得的一次行动。因为我们都还记得，就是过去的这个工会行动可能落在卑诗自由党政府那时候执政的时候，争议是比较多的。因为自由党政府跟卑诗的工会之间其实他们之间我觉得是不信任感多了一点。所以在那个时候，包括我们可以印象中有这个教师罢工啊，就是印象非常深刻，还有一些比如说甚至那时候都曾经发生过医护人员的罢工等等。但是卑诗新民主党政府上台之后，因为他们过去这个党本来就跟工会的成员相对好一点，以至于就是说在这么长久以来呢，并没有发生过让我们印象深刻的这个
工会行动。那这一次呢比较特别，那我想跟疫情其实就很有关系的，就好像这次的这个争议点有提到，就是说他们主要是希望能够在薪酬福利方面更多一点保障，因为现在工会就是资方，我们讲资方当然就是省政府啊，资方其实提出来的是希望三年可以给他们加11%左右的这个幅度，10.99%是11%左右的这个幅度，那三年11%你算一下，一年也差不多3点多 ，OK， 快4%还不到。但是他们认为就是说4%左右这样的幅度，其实远远落后于现在的通货膨胀。在过去你可能觉得哇，这是一个挺好的这个幅度，所以其实，在卑诗省政府的这个正式的声明当中，他们也说，他说我们提出了这个历史性以来最慷慨的一个合约。但是如果你把这个慷慨这两个字，放在整个大环境，你就会觉得好像也不能这样说，因为现在这个通货膨胀，包括刚刚公布的这个7月通货膨胀，算是一点点降温，但是我们的这个通胀率还是有7.9%，但之前是8.多%，所以其实你用7%、8%来算，现在的这个通胀率让每一个人的这个工薪族压力特别的大，所以他们才说哦，这个不够的，所以我们希望可以要求就是两年，就是每一年都要5%。就是其实是再多了大概1%多一点点这样的这个幅度，所以你说合不合理呢？其实我想现在劳资各有这个立场的这个状况来讲的话，好像我们一般民众也觉得其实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啊，都还可以接受，但这终究是最后一个劳资之间的一个拔河战。那我们其实工会做出这样的第一步行动，的确是这个施压的层面多一点，我相信在未来一段时间还要继续谈。虽然刚才陈老师讲的比较全面了哈，像我们通常谈到这个所谓政府雇员啊，所谓他这个BCGEU 啊 ，BCGEU 就 BC General Employer Union 啊，所以他这个实际上是成立于1900年，我们很有历史了，是啊，很有历史。他从这个刚开始有政府的时候，没有过多少年就建立这样的组织，不过现在的规模越来越大。我其实上网站去查了一下哈，我现在新闻报道都说他所辖的是33000人，他可能其实还不是全部。我看他网站上说他那全部的这个会员有85000人，好像是33000人分，可能是牵扯到这他们相关的这一面。所以这些所谓全省的，我们整个 BC 省的公共服务机构啊，基本上囊括了。那刚才陈老师介绍，就是保护儿童啊，赈济这个贫穷家庭啊，负责这个环境保护啊，管理这自然资源啊，以及对于机构内的一些精神病患者，以及这个惩教机构的这些服务人员。那刚才陈老师讲的这些狱警啊，管监狱的，管这个拘留所的这些人员啊，这他还包括一般政府机构，省政府啊，这些市政府里边那些文书和那些技术人员啊，这些都是他那个工会的会员的这个范围。那工会还规定很严格，你如果同样是在政府或者在公共服务机构里边工作，假如你担任这个 director 啊，或者不管说嘛，用我们华人比较习惯的词汇说，你当了科长，当了处长，当了局长，这都不能成为工会的会员，除非我说我不当，提拔我当科长，我不当科长，我宁愿做这个科员，但是我要保留我的工会会籍 ，OK， up to you， 是吧？但如果你一旦担任这个 manager， 你就不是工会的会员，他基本上是，他是服务于这个在这个政府和公共服务机构里面的这些最基层的这些雇员啊，所以他这么一个工会，所以你说这个他为什么选择4个这个白酒批发中心？其实我看他们分析，因为这个四个白酒批发中心啊，占了全省酒类这个批发的40%，就是政府呢是通过这个酒类批发才能赚很多的钱，因为这贩卖酒啊，它盈利比较大，比你贩卖别的就是比较更赚钱一些。所以他把这几个，他纠察队往那儿一围，你也不能进去，也不能出来，是吧？所以那酒呢就不能从这儿周转，进来的酒、出去的酒都不能周转。
像政府呢，在这部分的收入就被工会给掐断了，他是要治让这个政府，我掐断你的一部分收入，迫使你那个以一个好的条件来跟我们谈判，是吧？当然刚才陈老师讲了，你还可以上酒庄啊，可以上这，老百姓就是麻烦点啊，你就到那个零零散散的那些酒铺或者庄园去买酒，不让老百姓对工会太气愤，但是我让你政府的收入减低，迫使你来接受我的条件，这是第一步了，是吧？实际上他罢工的，刚才陈老师说初级阶段啊，确实初级阶段，他没有说这三万三千人全罢工啊，都不干，那好多服务都停止了，是吧？现在只是说让政府在这个卖酒的这个收入上减少一些啊，给政府施加一个初步的压力。那么我常常在想，就是说工会的要求合理不合理呢？说你要说是合理的，是吧？因为物价在不断的升腾，那么工资呢也应该相应的去涨。啊，政府说三年我给你涨11%，啊，他说不行，我们每年涨5%，三年加起来就15%了，就超出政府那个所能够接受的那个标准。所以这个呢，一方面工会会员的要求是合理的，但另一方面呢，它对这个整个社会来讲呢，又存在不合理的部分，是吧？因为这些公共服务机构，说实在都是公营机构，公营机构这些老板是谁呢？就是我们纳税人呢，政府哪来钱呢？政府钱就是通过向老百姓收税拿来的钱，收税又发给这些公共服务机构的雇员，给他们发工资，那他们要求涨得很高，那纳税人就要掏出更多的钱，是吧？那你说你把这个通货膨胀的压力全部都转嫁到纳税人身上，也觉得不太公平。所以我个人觉得，是吧？你说啊，这政府应该负责，可政府可以负责，但政府这钱从哪儿来的？都是从纳税人身上来的。所以我个人认为呢，就是说大家要甘苦从担，是吧？你工会可以提你的要求，但是你要想一想，通货膨胀不仅影响到工会会员，那普通民众没有加入工会的，那所有的纳税人都受到通货膨胀的这个压力了啊，的伤害了。那你说怎么？大家就共度时间啊，也不能说啊，你就要因为你们有组织，你们力量大，迫使政府给你加价。那没有组织的人呢，那就等于把这些转危机全部转嫁到那些没有工会组织的普通民众的身上，对吧？实际上，那政府的钱哪来呢？政府把这钱发给你了，他就只能在加税，你不是在哪儿什么？这个停车呢，收税高一点啊，什么房租这个房土地税加高一点啊，什么就食品销售税加高一点啊，汽油税加高一点，反正政府这钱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所以我觉得呢，工会组织呢也应该明白这个道理，就是风险共担，就是共同来克服这个时间。你要想通了这个，就好，两边就能好谈一点啊。先说。就是梁老师觉得，就是加拿大不是觉得，就是加拿大工会一般罢工都有哪些形式，然后他们就是这个罢工行为的社会影响是什么？其实加拿大的这个罢工的形式，我们通常都是讲就是直接罢工 strike。那其实它通常一开始会有一个 job action 的一个状况，就是我们中文翻译是讲工业行动。那工业行动通常都是比较初级的，它可能并没有正式就是完全停摆。它工业行动通常都是有一个条件式的，比如说我之前这个教师有所谓的这个工业行动的时候，教师每天还是去上班的，但是呢他在学校呢他就不正式的教书了，他每天还是固定那个时间到点去学校跟孩子在一起，但是他就陪着孩子们，等于是看护孩子们的这个状况。他可能就发点这个 homework 让他自己做一做，因为我的小孩曾经在很小的时候正好历经了那次工业行动，但是他还是会去学校，学校门也开的，老师也会陪伴，但老师不正式教书了，他不会正式告诉你我们今天上数学什么课什么课来上。所以 job action 是一个最初级的这个行动，通常在经过就是从 job action 到 strike 就正式的这个罢工，它其实是有一点点铺陈的。那在这个铺陈当中，其实真正的资方跟劳方的这个代表都还是要在谈判桌上继续的这个谈的，
而且比较大规模，我相信这一次也是，就是这种比较大规模政府跟这个就是工会之间的一个争议冲突的时候，最后可能都还要找一个所谓叫 mediate， 就是一个仲裁员的这个状况来做最后的这个调解状况。这通常都是一步一步慢慢进行的。比较麻烦的就是说，通常这个时间有时候拖很久。就是像你看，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的这个 BCEGU， 就是这次卑诗雇员工会，其实他们的合约在4月1号就已经到期了，但是其实在到期之前通常就已经开始谈了，就希望可以谈一个比较好的这个合约，大家都能接受，谈。那比较麻烦的状况就是说，哦，合约已经到期了，但是大家还是没有办法谈成，所以我们继续的工作，那我们继续的谈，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又可能拖了一阵子，到了我们真的都谈不下去，譬如说像现在都已经到八月了，也就是经过了四个多月之后，工会觉得实在是没办法，你们实在是太没有诚意了，于是呢，我们只好开始真正的一个第一阶段的这个罢工，那就是希望可以施加压力。所以通常工会就劳资之间的这个拉锯战，有时候是拖很久的，拖很久到其实到最后影响民生的这个状况，会让很多人民会觉得不能接受。我们讲的这个现在的这个酒，可能对你我多数人来讲，我刚刚讲的其实都没有影响，但是如果这个扩展到真的全面的服务都要停滞的话，你看三万三千多人，刚刚这个马老师也讲的，其实涉及很多个这个层面。那我们已经都一直在讲 labor shortage 的问题，就是劳动力不足，而且我们这个劳动力不足，在过去很多的这个媒体的这个文章当中，都一直提到跟政府部门是有关系的。譬如说你去申请一个签证有很久没下来，你弄一个护照也办不下来，你要去这反正就是你要跟公务机关打交道了，那个文件都躺了不知道几个月了都没有轮到你。那如果说这一次的这个卑诗雇员工会一直没有解决的话，它其实就会影响，假设你这个有人要照顾你的这个说什么儿童保育之类的啦，或者是精神病患之类的这个服务啊，如果都没有到位的话，其实对需要的那些家庭来讲其实是影响很大的。所以我相信它未来会缓慢一步一步升级。我想要特别再补充一下，刚刚其实马老师讲到一个很重要的点哦，就是谈加拿大的这个工会文化的这个问题。特别是我们可以在很多的网络帖子上看到，就是说很多华人其实对于工会其实持比较多质疑跟不能接受的这个态度。那我自己其实在来的时候，我也有这样的这个就是心生不满吧，因为我也经历过教师罢工的那个糟糕的这个阶段，我也曾经听到大家讲，就是bus 不能坐公交服务车的那个糟糕的阶段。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就知道孩子不能上学，你没有公交车可以搭，你就可以想象这个影响多严重。温哥华市我还记得，就是我在的时候就有发生过大规模的连垃圾都没有人倒的情况，很可怕。对，所以你就知道公共汽车司机罢工，而且收垃圾的工人罢工啊，是，就是这个真的是蛮可怕的。所以就大家可以对于工会都产生一个比较负面的观感，我可以理解。但是也许我们可以比较大的一个 picture 来看哦，现在多数的这些情况其实都落在了政府部门工会，所以我觉得这个工会现象是比较奇特的，就是现在多数的行业里面，特别是中小企业的员工其实是没有工会的，以至于我们看到的都是那些大家觉得福利已经挺好的，比如说政府部门的员工，他们本来其实福利相对来讲就是相对优渥一点。还有就是大企业的都是有工会的，比如说银行业啦，大的电信服务公司啦，这些都是有工会，更不要说什么建筑业啦，那种钢铁业都是有的，对，所以他们已经相对好了。那以至于就是像我们这种，我自己也是打工族，他们就说，哎，那我们就没有工会就比较糟糕。所以我其实一直在思考，就是有人也呼吁，就是说我们应该要把加拿大的工会制度就自动扩展到就是所有的行业，也就是说今天你当了一个这个就是任何一个行业任何一个公司的雇员，你其实就自动加入那一个行业领域的工会。我倒不是说譬如说我们现在是雪燕传媒公司自己成立一个工会，那是不可能的，因为你的规模不够大。但是你不要忘记加拿大是有就是媒体报业工会类似这样的，那其实很多人就会加入这样的这个工会。那当然这个东西的概念并不是扩展到所有私营机构，但是一直有人在提议，就是说这样的概念是不是有可能可以普及一下，特别是把重心应该移到就是私营企业，而不是放在公营企业。刚刚马老师讲的非常重要非常好，就是说所有的公营企业他们其实最大的老板其实是我们所有的纳税人，所以政府在拿钱的时候其实就是我们拿的钱。那为什么每一次
次我们都可以看到政府到最后跟工会让步比较多，这也不令人意外，因为政府是那个管理我们财务的人，他并不是真的，你想他真的没有钱就是跟我们加税嘛，那跟企业是不一样，所有的私营企业他就更能够计算一下就是自己的成本负担。如果是这样的概念，也就是说政府的这个工会的政府部门的工会的这个角色或者是功能是不是可以被再做检讨跟修正，但是反而增加私营工会的一个地位的话，或许在所有的这个劳资市场它可能可以相对公平一点。那再补充一下，我也知道很多人讲就是说哦，这个工会就是什么没有这个跟企业共生存啊，如果你把企业搞垮了、啊、其实根本你工作也没得、没工作权也就没有了，当然这样的理论是对的，但是核心问题还是要跟大家提醒，就是其实工会的设计是保障就是基层的劳工为主，所以刚刚马老师讲的很重要，就是我们只要你是进入了所谓的这个管理层，即使是比较中低阶层的一个小管理层 manager 的一个职位，你就自动丧失了在工会的这个权利，所以它还是相对无论你在哪一个行业，只要你有工会，它是保障你就是你跟我这种基础劳工的这个权益，而不是 manager 的这个权益。那基础劳工 你知道有一个问题，就是基础劳工其实如果你真的失去了，譬如说你是 cashier 吧，你失去了这个 cashier 的工作，说难听一点 你极有可能你是可以找到下一个 cashier 工作，不管好或不好，所以你的这个弹性是更大一点。但是如果你是 manager 的话，你可能一失业的时候，当然你还是会有一个 manager 工作，但你可能要更费心思一点。但是同样的一个反思就是说，你是一个 cashier 的这个工作，所以如果没有工会来保障你，你可能领的就是最低薪资，但是如果有工会为你说句话，你可能可以薪资增加个每小时0.5块或1块钱，其实对你来讲那还是一个很大的这个收获的。所以我觉得加拿大的这个工会制度我是赞同的，它唯一需要的就是怎么样让我们现在的这个工会制度更处于相对公平的情况，让所有人包括像我这种没有加入工会的人，我也觉得哎，心里更舒坦一点。我是支持工会的，那我也曾经经历过那种就是我看到工会就觉得我不晓得是不是又酸又妒又恨之类的、哦、但是当我回归平静想一下的时候，我不是应该要妒忌他们，而是我希望整个大环境是不是能够都保障到多数像我一样没有工会权益的这个人。我们现在的这个加拿大工会平均覆盖面是30%左右，也就是70%的劳工或是各行各业的领域是没有在这个领域里面的。那怎么样让这个其他70%的人不要老是看到这30%的人就是又妒又恨，而是让大家都可以更相对的看待这个制度，而且让劳资双方在这个制度上面更好的谋求最大利益，我想这个应该是大家都应该要去思考跟前进的。关于这个工会呢，我个人的想法呢跟陈老师略有一点点不同啊。这个我个人认为呢，就是这个工会这个组织发展到现代社会，它其实要进行一些变革，因为在资本原始积累时期，资本家为了榨取工人的血汗啊，那就是想尽办法千方百计加班加点，或者是加重这个工人的劳动强度啊，去这个追逐这个利润。那个时候工会起来啊，甚至捣毁机器啊，或者那为的就是跟资本家抗争，是吧？其实你到了现代社会，不管是小资本家还是大资本家，他基本上不可能就是说像啊过去资本原始积累的时期那样的去压榨工人啊，他基本上都是在一个文明社会按照比较文明的标准来管理的工厂企业啊，任何一个东西。在这个时候工会的职能呢，要随着社会的变迁相应的做一些改变啊。当然这个具体如何改变还可以是一个要探讨的大问题。我也赞成这个陈老师刚才说，就除了这个公营事业啊，除了这个大的企业还有工会之外，那些中小企业甚至小微企业啊，他们在从行业层面上也应该建立一些工会来保障工人的这些基本的这些福利啊，或者他们的甚至他们的生命安全，这样一些东西。但是我们现在来解释一下工会，它一罢工，其实从来没有别的原因，就是薪酬问题啊。其实你在保护工人的这个问题上，哎，他工人还会有其他的问题啊。
这些问题都变得不重要了。你看每次罢工都是在薪酬问题上，这个讨价还价啊，引起的这种罢工，而且越是公营企业，越容易罢工，因为私营企业它很多没有工会，所以呢没法弄。有工会的那个，他其实也不是很容易的掀起一个大的这个罢工行动，那都是劳资双方在公营事业里边，劳资双方都觉得，因为就是资方，所谓资方就是政府啊，公营事业的管理机构，其实那钱也不是他们，他就会觉得，这个劳方就觉得，反正也不是你们这些管理者的，你们就抬抬手，就让我们过去就完了，所以他们最后就看不住，就松口了啊，怎么样。而劳方呢，实际上严格的来说，跟亚洲地区的那些国家地区相比来讲，你这西方的这些欧美这些国家这些公务员啊，那劳动的这个辛苦状况还差很多。那边你不管日本、中国或者是大陆啊、台湾、香港或者什么新加坡啊，哪人都是干事儿，一溜不说一溜小跑吧，都比较急急忙忙的。做这个事情处理得很快，这边就还因为刚上班没多久，咖啡 time， 一会儿吃完lunch time， 一会儿下午又是咖啡 time， 完了什么 time 完了就回家 time， 所以不是说他们不工作，就工作那个紧张的程度是比较低的，这都是长期以来这种制度给他们形成的，所以有时候工会在这些方面呢。他起到的是，我说可能很多工会会员不再满意，他在现代社会里边，他有时候有一点阻碍这社会发展的这个弊病啊，不足之处。我不是说工会不要存在，这工会要向前迈进，要做，当然是在政府立法机构的协助之下，做一些制度性的重大的调整，改变以往的那种方式，不要动不动。而且因为工人罢工，他要让他这个罢工有效率。一定是找那些比较伤害普通民众的那些事儿来做，他伤害的普通民众，老百姓怨声载道，这就迫使政府，迫使资方，是吧？他不得不那个，比如码头工人罢工啊，这都堵在那，人家这货主的货送不出去，运不进来啊，有很多货是有时效的，你这不一定都是蔬菜水果，它有其他东西也有时效性，你跟你那港口里边蹲一个月，我拿出来不能用啊，有些药品啊，这些东西都是那样，所以就是说，他在罢工，他就是知道会伤害到很多无辜的人，这些无辜的人就会埋怨资方，就会埋怨政府，然后就迫使政府，你就得承认我们的条件。实际上这个呢，严格来说是有点不太公平。我也想不好，就说如何来把这个工会的那些规章制度改得更合理一些，但是政府一定要，或者立法机构要有几个杀手锏，当这些罢工行动严重影响到普通民众生活的时候，立法机构要出手，是吧？我们的系统要出手，坚决地制止他们，就是强力的政府介入，停止他们的罢工行动，让普通人民的生活恢复正常。我这样的措施也要以立法的形式建立起来，来让那种罢工行动不能说一个月、两个月，甚至三个月那无限期的延长，对吧？这样是不是这是不行的？这必须加以这个制止。我先说。嗯，那两位老师觉得，就是除了刚才那薪酬问题。那省政府和公共服务机构会怎么解决他们跟工会之间的矛盾呢？嗯，其实我当然第一就是还是要谈判，就是我们刚刚讲，比如说像这次的这个薪酬幅度，一个提两年，每一年加5%，还有一个提了这个3年，总共加11%，所以它这个幅度大概有个这个差不多每一年大概有个1.1%左右的一个 percent 的这个差异，所以你就要看，就是说，在这个1.1%幅度之间，是不是有可能大家再磨合一下？通常在过去的例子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就是
我再近一点，你再推一点，就是他这个其实是磨来磨去的。有时候呢，可能最后会接受哦某一方提的这个条件，但是另一方可能有附带条件，譬如说哦，我可能可以接受你三年11%好，假设最后，但是我可能附带条件说我每一年要有一个额外的所谓的 bonus 一个奖金的一个制度。总之就是最后谈判，或者是他们有可能在除了真正的薪资之外，可能其他的这个福利上可以相对做一些让步什么的。但是我觉得马老师刚刚讲的其实真的是非常重要，就是我们一直在谈工会的时候，其实我们的矛头或是民众的不满的确都是存在于就是怎么样来看待政府雇员工会。那所以我觉得还是回归到应该是政府雇员工会他们在做工会整套的制度设计，甚至最后签合约的时候，是不是有可能相对于市场的一个比较符合一般平常的这个劳动标准，因为我们其实现在已经有劳动标准法，所以这个劳动的这个法令其实是在一个很文明合理的状况之下，在基础上建设这个合约的。所以我就说，譬如说我们常看到工会里面有一些非常奇怪的条款，举例来说，如果你要 lay off 人，你永远一定在这个行业别里面你是要先 lay off资浅的人，而不是资深的人永远可以待在最后面。他完全不是按照所谓的就是你的工作绩效的表现，就你虽然这个工作非常努力，但是呢因为你的资历排名比较前面比较浅，这个譬如教师很明显嘛， OK， 就是如果这个在前几年的时候，常常就是教师因为资金不够，所以就有一些老师被 lay off，那被 lay off 永远都是比较年轻的，即使这个年轻的他非常会教学，他受到学生爱戴的不得了，他可能还是被赶走了。但是有些资深的老师其实非常打混的，我正好遇过的老师也是有碰过，知道有些老师其实打混超严重，但是因为他资历比较深，所以他怎么样都不会踩到他。所以你看这样的这个游戏制度就非常奇怪了，就是你的这个工会你是要保障基础员工没错，但是你在所谓的这个保障基础员工里面，我可以理解就是说你可能是担心就是说哦，有些资深的因为他可能薪资的这个水位比较高，或者是说他年纪越来越长，你担心就是资方可能因为这样的一些 concern 所以就把他 lay off 掉，所以他就设了这个门槛。但是这个门槛就是这么僵化，其实也非常奇怪的。你可以说把整体的这个工作绩效都放进去做一个一并的评比参考，可能才会比较说服人心，而不是说反正呢就是之前开始先踩到不行才要资深的。我就说类似这样的这个游戏规则，其实我相信是写在合约里，所以这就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一种生态。那如果类似这样的小条的一些细节可以在未来这个工会制度改革的这个时候可以做一些调整，那我觉得可能是对所有人来说都会让大家觉得比较舒服，毕竟我们就是那个最后出钱的这个老板嘛，让老板们觉得就是他花的钱其实是有所值得的。那我相信每一个人对工会的制度也会有所改观的。那至于就是说如果你真的工会罢工很久很久影响到一般民生很严重的时候，的确我们现在有所谓的立法机关，就是我们曾经看到联邦政府跟省政府都有因此就是哦，我们要紧急定一个法，就是禁止他们继续再罢工了，过去都有类似这样的这个。但是这个同样还是需要时间的，就是他并不是说哦，我今天这个一个礼拜两个礼拜哦，这个垃圾没人到了，课没有人上了，结果就开始制定这个，通常都是已经到一个这个民怨已经沸腾到不得了的这个状况，赶快这些立法者就要回到了这个立法机关，然后通常也的确都会通过就是禁止再继续罢工这样的立法手段。但是这个过程因为通常都需要两三个月以上的这个时间，所以也就是大家的这个脾气啊就越来越忍耐到这个极点。所以我感觉就是加拿大这个工会制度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文化，你可以看到劳资之间还有跟民众之间他们怎么样来做就是所有的每一次的这个谈合约的时候一个就是一个心理角力战吧。实际上我觉得就是说相关的法律法规还应该更加完备一些。实际上在这些公共服务机构里边，我这两天看的有的这个新闻在谈到这个雇员工会罢工的时候啊，我觉得有的地方说的不够准确，说什么消防局、警察局都要关门，是吧？其实警察局是一般是不会关门的，因为它属于那essential 基础服务或者关键服务。对对对。哎，你不能把警察都
都让他们罢工去了。当然，加拿大警察他也有工业采取工业行动的时候，就是 job for action 啊。但是呢，他们罢工是法律上不允许的。你的军队、这警察，这些都是保护公共安全的，保卫国家的这个，万一你让罢工去了，我这是不允许。还有一些，包括媒体，你说电视台，忽然一罢工，电台、电视全没有了，然后报纸也不出了。这个公众获取信息的渠道你给斩断了，说这也不行，这都是 essential service， 有一些还这些他是把这些更明确一些。其实严格来讲，在亚洲地区，这教师这个工作也是 essential service， 哪能有千千万万的孩子们上课，你啪嚓你就不上课了，一罢工罢一周两周甚至一个月是吧？我或者更长。而且呢，老师呢还诱导学生去帮他们，学生们回家都支持老师，说老师对吗？老师工资教我们多辛苦啊，这工资那么低。这个其实他是为人师表是不是很那个哈、啊、适合的？这在东方呢，就是国家和地区就基本很少有教师罢工的，但是西方呢，教师啊理直气壮的罢工啊，这个我觉得。立法机构呢对这个 essential service 的界定呢应该更明确一些，有些行业不能罢工就是不能罢工，有些行业你罢工要有一个罪，有一个 limitation， 有一个时限，你不能这个达到那个基点是吧？现在是没有，只是到最后刚才陈老师说的，一看嘛实在看不下去了，议会紧急行动啊，定个什么法规啊去执行，必须得回去。我觉得这方面还有在完善吧。By the way， 实际上罢工对工会会员是也是有损失的。嗯。罢工期间是工会是没有收入的。工会会员有了，他们拿55%，工会给的。工会。就是因为他们每个月要缴工会钱嘛，钱就是去把你之前的缴的钱再拿回来的。是。所以常常有说那以前温哥华垃圾工人罢工的时候啊。政府呢就把那些 manager 都弄成你们去拉垃圾去，然后呢他们还拿出一点钱雇一些临时的，说这钱哪来的呢？就是那些罢工工人本来应该发给他们的工资啊，他们一罢工这工资就不发了，从这里拿出点钱再雇别的人来干。所以之前其实你想想，不是，所以之前也很有意思，就是说也不值。之前也很有意思，就是说，的确那时候罢工很严重嘛，这个、教师啊、公交啊什么的。就后来那时候政府也还出了一个报告，就是说，哎，我们在罢工的这个两个月，其实我们的这个国库就是省部的收入，其实是对是比较多的，因为省了比较多钱。我把钱省掉了。这也是特殊的现象。想对社会更加完善。那就陈老师还要补充吗？就是关于对社会影响工会罢工的部分。没有没有，就是我觉得其实都透过这样的这个事件，让大家多多关注这个工会的文化，无论大家是从什么样的这个角度出发，可以多有一些思考层面。那当然，如果能够政府还有企业之间，还有劳工之间能够更有这个互相更和谐，然后更大家就共谋一个更好的一个方法是最好的。那就感谢两位老师的精彩点评，我们今天的新闻即时餐就为您解读到这里。打开我们的频道，订阅后点击旁边的小铃铛，就可以收到节目的开播提醒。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好，谢谢。好，感谢你啦。哎呀，辛苦。